我哋系中银人寿。我认为优秀嘅人寿保险服务在于以客户利益为中心，从佢哋嘅需要作为出发点去设计产品、服务同埋流程。而家资讯十分之发达，我哋更加要好好利用创新科技，加强同客户沟通，提供更加快捷、方便嘅服务。我哋当然感到十分之高兴啦，亦好多谢大会同客户对中银人寿一直以嚟嘅支持。我哋会喺人民币保险服务方面继续从多方面提高服务水平，包括推动创新科技、使用电子服务平台等等，令到客户感到更加方便同埋满意。人民币保险一直都系中银人寿重点业务之一，我哋会因应客户嘅需要，无论喺产品设计抑或客户服务方面，都希望继续能够领先市场，越做越出色，保持我们的竞争优势。